最近很多车主们一直在追问的中门的异音配件的升级哦，已经上次有解释过了哈、哦，这个就是有橡胶啊，这个也是有橡胶啊，这个是40系的啊，它跟30系的不太一样啊，然后安装方式都是一样啊，再看这边啊，这就是六角螺丝10号的六角螺丝哦，我们只要准备10号的六角螺丝工具，我们把它拆开。然后因为那个我要拆的时候，我可以先用电动的工具拆，然后要锁的时候呢，哦，我们再用手动的去锁。一拆一装，很快的，你看。然后我们要装的时候，我们就用手动的去装，用手动的去装哦，就是不要锁过头，因为它电动工具有时候锁起来比较紧，我们用手动的稍微的锁一下。好，然后再来上面。很简单哦，这刚好拆下来了。因为哦，这个你注意看哦，因为这个它可以移动，哦，所以等一下哦，我们在装这个的时候，我们先把螺丝稍微固定一下，先固定一下就好。好，稍微固定，让它大概能动。哦，如果现在40系的，因为车子比较新，所以它可能没有一些痕迹。如果是30系、35系的，它车子比较旧，所以它就会有很多的痕迹，所以我们照着痕迹锁就可以了。好，40系的比较新呢，其实我们可以做一个方式，就是稍微有点放松哦，然后这是可以动的情况之下，然后呢做一个动作，直接关门，让原本的地方去定位。好，定位好了，好，它再开，然后再把它锁紧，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锁紧，然后再测试一次。好像没问题，好 ，OK。安装就是那么简单啊，自己 DIY。